啊，12块钱。大小这是。买豆腐的，上这来，整坑爬来了。哎，来大哥来，在哪儿整块来？在哪儿整块说？写脖中吗？3块。快吃这个吧。你听我的吧，大哥。3块钱，这是够扛酱。这那咸25块钱，25块钱。不要那咸的，吃不了。来15。来，在哪干？新的，嘎嘎新。12、13，带排骨13，不带排骨12。你看要哪给哪。来，我就给大家看啊。不要骨拿去。今天这骨头上都没人了要你。这胖吗？到这儿把骨头不要是吧？就不要就12块钱。不能贵了，刚杀完就没了。多少钱？140。140啊！我马上就来一局。这个13带排骨，不带排骨的12块，这新的刚上来。不带排骨弄。要多少？中。排骨拿去。今天我排骨都拿去。那么事儿，这一条条的啊，净中午卖。我溜呀！别吃，你知道吗？别吃，钱儿有点供不上。别吃没事。走。哎，有个等下行。行，110。我称一下，112或110。你在哪儿低头看？